乡亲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台湾新眼界，我是阿明陈伟民。政治人物甲网青来合作，打掉中国的这红线。台湾网青普罗王是霸气来回应，讲无要趁人民票。普罗王开这个蔡英文总统这影片，伫12月14号卖将页头顶来发布，因为称呼蔡英文总统这2字哦，引发着中共的这打压。12月15号来收到中国合作厂商要求影片来落架哦，普罗王甲经纪公司就讲，无可能抬掉这个影片，凭什么爱阮来抬掉？佮讲咧，坚持台湾这个民主哦，称呼台湾总统对中共安尼做法，真正是跪袂落去啦吼！双方都安尼来解约，伫台湾大家拢会称呼咱的国家元首或者是总统，根本就无啥物问题。普罗王这个事件继续来烧，未出的政治效益，继续都要好好来观察。先带大家来看讲哦，普罗王公司的这个回应是啥物？咱做回来看。第一时间看到很不舒服，是第一个他用命令的口气，第二个是总统2个字不能讲，这个在我受了教育的认知里面是没有出现过的，对。所以他们的要求是希望下架、删掉。我们的账号是被弄走了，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可能也不是什么影响不影响的问题，是我们就没办法经营了。台湾新眼界，台湾大代志，邀请乡亲好朋友做回来关心普罗王这个事件。这部电影咱先邀请到首来宾，伊来介绍。第一位是咱台北市议员区伟杰，同款嘛是咱这个网青瓜子。你好。网青，什么是网青啊？网青就是咱华语讲的这个网红啦。哦，台语叫做是网青。哦，我就是讲是有啥物无好的意思啦。无。是我讲讲话是较歹的是安怎？无。网红啦吼，台语咱就叫网青。网青吼，知影？所以咱今日邀请到咱的网青的代表啦吼，嘛是这个议员的代表。第二位邀请到这个民进党发言人，嘛是咱这个民进党青年部副主任施定仪。下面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第三位咱邀请到咱的这个主持媒体人哦，现主席嘛是民进党部分区立委候选人林楚英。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我是林楚英。第四位咱邀请到东吴大学政治系教授彭瑞仁。大家好。感谢四位啦吼，今日要讨论是普罗王事件，大家拢想讲，这件代志敢会亲像这个2016年周子瑜啦吼，周子瑜这个事件吼，选情变盘规个变过去，还是讲这赢几啊倍？瓜子你安怎看咧？其实我想讲，即马选到即马，我想讲波特王的事件已经唔是上重要、上关键的一个政治的事件嘛啊，不过。其实讲，因为嘛是做内容的，其实讲你伫台湾做内容的啊，做到一个程度了后，大家拢想讲啊，若是要赚较侪钱，大家拢大部分人想讲要去中国。其实讲啊，我自我差不多2016年的时阵，我开始我在做迄影片的时阵，拍影片的时阵，我就想讲，其实讲若是要赚钱，你唔是。唔是搞伫迄个中国这个市场，你会当去呢？世界足大个，有足侪自由的地方会当去。你无一定爱去中国。你若是想讲，你一定爱去中国，你就会拄到足侪问题。其实讲我伫北京工作过差不多1年半，嘛伫香港工作1年半。其实讲我嘛真了解香港甲迄个中国的情形。你若是伫遐。是有足侪限制啊。你若是想讲要自由自在，你要创作真正有趣味的迄内容，其实有真侪问题。我有一个朋友，伊是讲，嘛是甲伯恩共款，是讲脱口秀的。脱口秀的台语要安怎讲我唔知。讲 talk show 就好啦。talk show 好啊。我来用英语也是。英语嘛会通。好，若是去讲 talk show 的吼，伊就去北京，伊去北京2年，伊即摆拄啊才转来，因为伊讲伊最近半年，伊所拍所有的影片，拢无法度放上。无法度上这个网络去吼。因为即摆完全限制限制伤济啊，所以伊决定哦，嘛是转来台湾较好。就是这个中国这个处限制啦吼，或者这个创作人感觉到这个要做什么内容，拢有这个中共的这个因素伫遐啦吼。所以咱要搁请教你，就是讲吼，这个经营者的角色啦吼，做者要做内容的吼，嘛是会讲到底要接受这个业务这个配合无啦吼。真侪亲像瓜子进前嘛有拄到，这个可能是电视台啊，还是讲这个其他的这个。部分来甲你这个参详讲，我要甲你做业务这个合作，到底政治人物吼，要来甲这个网青来合作，爱有啥物美感爱注意的，还是讲爱政治的人物的？是，亲像咱这个事件来看吼。其实讲吼，
平常时阮有可能有可能是一个品牌，可能是运动的啊，还是啉的啊 ，FMCG company 我不知道，我唔知要安怎讲，FMCG 就是讲像可口可乐迄款公司啊，你若是要甲你合作，伊时阵伊会互你钱，啊，你要做一款内容，会讲伊的产品真好啊，都是就亲像做广告安尼。不过就阮公司来讲啊，若是政治人物要甲阮合作，阮是绝对袂甲伊收钱，袂甲伊收钱，因为我想讲吼，政治若是收钱讲伊偌好，安尼毋是真好的代志。所以若是有人来我的节目，一定是因为我想讲我认同伊的政见或是啥物我的立场。立场该有肉就对啊。嘿，有肉我才会讲好，你会当来。无安尼我是绝对袂收钱安尼。因为安尼做这个背书真正危险吼，若是讲这个政治人物这个产品无好，你搁去背书，尾啊这个选调了后，伊若是黑白做，可能这个背书就是去有这个检验的对。嘿，是，所以就像讲吼，我迄个柯文哲。有来我的节目一摆，不过我是完全无甲伊收钱的，伊是我就单纯甲他访问，不过其实差不多是17年的时阵，迄是四大运嘛，四大运的时阵，迄时阵呢，毋是伫咧讲柯文哲，是咧讲四大运的时阵，阮有甲台北市政府收10万块，不过即摆因为我是市议员嘛，18年。了后我都是市议员嘛，所以即马市政府还是各级的政府的钱，我嘛无收啊，因为阮是干道者的，干道者的角色，所以阮若是收政府的钱，阮都无法度做好这个阮爱工课啊。所以这个咱瓜子自这个当选议员了后，这个角色嘛有转变吼，所以这个经营这个内容头顶嘛有来改变啦吼，就是过去这个部分啦吼，咱继续要来请教咱的定义啦吼。讲到这件代志啦吼，看到这个普罗王这个回应，咱讲是霸气啦吼。讲我要跪咧谈吗？伊讲我不爱啦吼。咱安怎看咧？就是讲这回真正是中国的限制就伫遐，这个中国要去甲伊做生意，你就爱甲伊的这个做法有相骂相共啊。但是这回咱看到这个网情，安尼来回应，安尼是啥物款的这个表现咧？其实吼，这波特王这个事件吼嘛，毋是台湾看到第一件啦。拄则咱后面嘛有讲到嘛吼，2016年的时阵吼，咱选举的前一天吼，周子瑜去互人被迫道歉，吼一个少年查某囡仔，咱家己台湾查某囝吼，伫镜头前安尼，就是看起来去互人打压吼，大家感受拢足深的，所以对迄届的选举有影响。其实行到今年，即马明年的2020的选举，阮是安尼看吼。当然，波特王这个事件吼，一定是对咱台湾人，对着不管是即届选举，还是即马现主持，社会看到真侪人为着趁钱甲中国的关系，即个事件甲即个议题吼，嘛有真侪影响甲想法。不过我要讲，这对着选举爱讲有真大影响，可能有限。因为这有限，唔是因为这个事件较细，是因为这款的事件实在是太多啊，所以我其实刚刚讲吼，看到这届这个普通王的这个事件，我其实有两个想法啦。第一个就是讲吼，其实对民进党来讲，这届选举看到这么济去互人打压的这个，不管是网情嘛好，还是伫咱演艺界这遐的前辈啊吼，还是一寡伊可能做食的啊吼，做甚至有伫拍电动的电竞产业相关的选区啊吼，因拢去互国际去互中国打压。其实对民进党来讲，上重要一个工课就是明年2020的选举，咱的目标就是希望打造咱台湾的政治、社会、经济、文化等等，咱是尊重所有的人，你有无共款的意见，拢有机会伫台湾发声，嘛创作，嘛趁钱吼。这其实对民进党来讲是上重要的一个工课。所以咧，其实伫即个选举，我相信伫台大家听到一句话，讲政治还政治，经济还经济吼。其实讲实在这。大家拢知影，这无可能无关系啦，吼！这有关系应该是要安怎样互相来支持，政治支持，互咱的经济较好。经济是为着互咱的政治、互咱的局势、互咱的主权、互咱的国家往向前行。
吼，啊，毋过你若是政治去介入着咱的经济，安尼就是唔通啊。尤其你的介入，阁是要求威权的要求，讲因敢若会使听到政府一款的声音，吼，这是完全咱莫讲民进党，咱全台湾人拢无法度接受的啦。所以其实。搁伫这个事件内底，第一点就是，咱一定爱来了解着讲吼，中国对着台湾的打压啊吼，普通王毋是头一件，嘛毋是最后一件。啊，咱台湾其实爱看好清楚吼，到底对着即个选举吼，伫选举过程过程中有看到即个重要的即个精神的政党甲候选人是啥人？啊，另外一个要来讲着就是讲。其实即届的这个有真侪人吼讲无讲介生气，其实大家真都是加真有信心。这是咱会安尼讲来讲加真有信心，就是讲咱看到普通王去互人打压以后吼，伊是安怎？伊安怎讲？伊讲伊霸气回应讲无要紧，安尼卖谈就卖谈，我做台湾人，我叫我的总统叫总统，袂使吗？吼，已经霸气的回应嘛吼。对着这个霸气回应，其实咱心内是足骄傲的，因为在代表着讲咱台湾人已经甲过去无共款啊。过去看到中国这个打压吼，咱敢若会使点点吼，而且甚至讲啊，怨叹讲哦，咱是那作为一个台湾人吼，生伫台湾吼做生意嘛毋通啊，对着国际的交流嘛毋通等等。啊，无为今年开始是过去4年，你有看到，尤其是蔡英文总统执政的这个过程中，其实有哪来哪侪人，伊的经济毋是拢压伫中国。伊全世界拢有伫做生意，咱通对着美国卖咱的芭乐，咱通对着新南向的这个国家，通有一寡工资的交流等等。其实因为咱的经济毋是讲敢若压伫中国，所以咱就哪有自信讲，我趁钱，我作为一个台湾人，我其实他有选择，而且这个选择是更较自由的选择啦。所以看到讲吼。我知影讲中国迄个公司甲名号做啥物自由自在科技公司，真正无自由嘛无自在啦吼，实在是真讽刺啦吼。所以嘛是希望讲看到即个这个事件，其实尤其是真侪少年朋友吼，心内是最有感受的吼。大家同齐看到讲吼，作为一个台湾人，咱通真骄傲啊，嘛是通爱看到讲，咱爱继续来支持，像即款吼。愿意听到咱台湾家己的精神，甲立场的这个梦想，还是这个相关的这个公司，还是这个商业的工作人。所以这个定义啦，吼，头拄有讲到。政治，这个反政治然后经济反经济，但是这无可能啦，尤其你要甲这中国来做合作啦，要做因的这个生意，哪有可能这个政治反政治，经济反经济啦吼？所以这个迄当阵吼，这个事件了后，这个网络顶啦吼，这个韩国瑜这个候选人，伊嘛随开这个直播啦吼，伊就讲出这款话，这个政治反政治，经济反经济，但是这个蔡英文总统就甲背回讲，无可能是安尼啊，咱现在看因两个人是安怎讲的？如果连台湾总统在影片上都不可以聊一下的话，我觉得，这个对我们的民主自由跟我们大家共同珍惜的价值是一个很大的违背跟违反。在中国确实没有所谓政治归政治、经济归经济的这件事情了。政治归政治，经济归经济。我觉得如果波特王因为采访了蔡英文总统，使得他经济上受到了损失，我也呼吁。千万这些厂商不要这样做。两岸这个问题啊，第一摆大选啊，一定是这个主要的这个部分啊。尤其这个今年初啊，这个习近平推出着这个4.5条，然后到现主是这个波特王事件对选情什么影响？咱继续来请教咱楚英姐啦吼。这到底自然看今年年初这个习近平呢，各同胞书吼，这个台湾同胞书啊，这个4.5条，然后甲现这个反送中等等，甲现主是波特王这个事件，到底会有啥物对这个选情上大这个影响？我感觉对这届选举上重要，就是讲，这届大家台湾人拢知影，看着香港的事件了后，就知影讲，你若是无自由，你趁够侪钱你嘛无效，你有钱你嘛无命开。啊，你看着香港，你就知影讲，若是咱台湾甲香港同款，你就是接受所谓的一国两制，好一国两制，你根本你完全都无可能有自由嘛。咱看着葡萄牙的事件，咱就了解一个代志，就是你不管你若是伫中国，你无可能就是。政治归政治，经济归经济。为什么？你像媒体，我感觉以前吼，就做文章拢会讲，这个中国的媒体都要信党，就是讲中国的媒体伊后壁其实拢有一个头家啦，这个头家是啥？都是共产党。所以讲，你今仔日若是要做内容，伊这内容伊若无欢喜，你就是
落架下架，你就是爱删除，你就是袂使存在。所以这对足侪创作者来讲，这就是一个限制嘛。所以对足侪台湾的少年人来讲，你看普通其实嘛，即马因为事件了后，足侪人开始去找伊的过去伊的影片啦，就知影讲啊，伊嘛听过韩国语啊。啊，即个事件了后，伊为虾米伊个会过来？要叫蔡英文总统。因为这对足侪少年人来讲，这就是咱的国家。那领导人就是总统，这到底有啥物问题？你若连家己的总统都袂使叫总统迄阵，你趁这钱，敢有啥物意义？有啥物意思？你真正是就头上香港安尼感觉共款。所以我感觉吼，对今年1月初啊，习近平伊讲的这个到台湾同胞资料，伊落来讲实在，伊一路影响的是。搁较互搁侪台湾人感觉啥物？就是咱爱投票，爱投一个，咱投落了后，咱选择就是即个选择。啊，你投了后，你要做啥物决定是自由的。真正就足放肆啦，就像讲的，这普通甲伊合作的中国的公司自由自在。啊，毋过真正会使自由自在是伫咱台湾。你明年1月11号，你要投这张票落去了后，你是自由自在决定。啊，你自由自在决定了后，你以后是毋使继续自由自在。所以我感觉即个事件真正，人讲的愤怒的较少，是出来听的较多。问题就是，这就是一个选择。为什么过去吼，咱的一寡会做影片的人吼，娱乐界一寡影星，其实这个打压毋是第一个啊。啊，毋过咱愈看愈久，咱袂感觉是啥物？就是讲过去吼，咱会感觉讲，啊，你若是要去趁中国的钱，你就是爱去了解伊的潜规则，就是伊甲你讲，啥物会使做，啥物袂使做，你但你的心内是有一个警钟。吼，有一个限制伫咧遐，啊，这条线咱袂使踏过，啊，若踏过，你的钱都卖趁啊。啊，毋过即马台湾人的创意就在于咱自由自在，所以咱的钱毋是干那趁中国人的钱，咱是会使趁全世界的钱。你若去趁一个世界杯，你就免烦恼讲啊，中国到底有啥物潜规则、啥物限制。所以我感觉即届的这个事件，也许也影响无像当年2016安尼周子瑜，会成为一个逆转的。关键，啊，不过问题就是讲，这个就是一个慢慢的积累，互咱愈来愈有感觉讲，你若是要爱什么款的生活，你就爱选着对的领导人，啊，这个领导人是会互咱的生活会使过咱想要过的日子，啊，票咱投落了后，咱会使确保讲，这投落咱的生活袂改变，袂去我伫唔对迄边去。我感觉这是上重要的。是啦，这个普陀王这个事件，咱看到头拄仔讲会当自由自在来选择啦吼。尤其咱讲这个普陀王这个口罩啦吼，微博的口罩随去互这个中国来扫去，伊要入去内底要改，结果去互抬掉去啦吼。这个中国有100万的这个迷众伫遐啦吼，伫微博头顶，但是伊嘛是无法度家己控制啊。伊这个背后这个公司到底啥？咱带大家做伙来看吼。这个挑阳集团吼，甲普陀王这个小档案吼，咱讲这3年，伊成立已经3年外吼，栽培出有这个100外位的这个网青啦吼，亲像是普陀王、输赢、理想等等啊，平均年龄是25岁至30岁。咱讲伊这个。部分的这个公司哦，咱看到真济这个部分啦吼，亲像是这个兆阳综合性行销管理顾问有限公司啦吼，负责是网络科技啊，伊新媒体国际这个公司咧，是行销这个曝光这部分，啊因嘛有咧卖这个产品啦吼，就是卖这个美金啦吼。咱继续来看看波特王是这个知名这个网青啦吼，伊嘛是过去做过这个创业家、经营商城啊嘛，这个清洁剂啦吼，甲媒体行销公司啦吼。现主是伊这个面册有99万的这个追踪者啦吼 ，YouTube 这个订阅的这个人数是37.5万啦吼，影片这个上传数338万的部分。咱继续来看讲，因甲这个合作是中国这个徐州自由自在合作这个模式到底是安怎吼？咱看到这个头家哦，就是这个中国第一网青啊，本名就是江义磊这个 Papi 酱啦吼。这个微博头顶的这个买将有3230万人啦吼，这个母公司是中国国有企业光大集团，这个资产有差不多有3.4条这个人民票，差不多是咱台票14.64条啦吼。啊，这个合作的方式咧，免人来拆销咧，就是讲哦，伫普陀王伫咧台湾制作影片啦，伫微博这个平台头顶趁这个流量嘛，这个趁这个广告这个收入啦吼。啊，持久这个自由自在，未干涉着内容，会经这个适合的影片来发布。但是咧，普陀王这个微博头顶这个100多万的这个迷众啊吼，这个事件了后，都去到这个中国
单方一来甲伊抬掉去。继续，咱先请教着教授啦吼，即个伫咱安尼个看起来，即个政治的这操作，敢若是即间公司呢，还是讲背后有搁较侪即个中国的即个势力伫咧内底咧？其实讲政治反政治，经济反经济，这是一个假议题啦。其实吼，阮来举例来讲啦吼，这是阮我今日早起看的，这是英国航空公司吼，大家会当看到顶头写啥 ？China， 台湾，是，这就表示讲。政治的力量啊，政治的力量哦，早就介入到经济里面了吼。无迄讲吼，政治反政治和经济反经济，这是假议题。我也唔知讲韩国瑜吼为什么会想出这种话，这种话吼，伊哪有法度想会出来吼？根本是骗人的。嘿，咱会使讲吼，中国的统战的手法吼无所不在，世界拢有啦吼，每工拢有啦，听着迄网红哦。网红其实为什么中国要培养遐侪网红？网红的目的是啥？透过网络，咱少年人想要用的是网络嘛，想要用的是脸书 Facebook 想要用YouTube， 透过网红宣传啥意识形态，宣传啥咱中国是最伟大的中国是伟大的中国是富有，中国是非常强盛，中国比美国还强盛，互咱少年人感觉讲未来做生意敢一定要到中国啊，对不？亲像这届波特王的事件，咱就知影为什么要甲波特王比战？波特王这战不是对宋楚瑜是对波特王啦波特王为什么要战？跪落去袂使叫阮总统叫台湾地区领导人袂使，那有这种代志？咱蔡英文是咱总统，不管你是蓝绿总统就是总统台湾总统是台湾总统，你还叫中华民国总统嘛是，中华民国总统嘛会使，中华民国台湾的总统嘛会使，台湾总统嘛会使，但是就是咱的总统，那有讲为了赚你中国的钱，就要跪落去赚，无迄个代志，所以也袂见。对咱少年人来讲，对本来就安尼世界才看，为什么一定要去中国赚钱？当然啦，中国带给阮的一个印象就是讲，到中国你赚钱较济，你机会较济。但是问题敢是安尼，无一定。咱会使看就伫台商登来台湾，为虾米？好像蔡英文总统嘛是讲对吧？起码要互台商回流，为虾米？台商回到台湾，自由自在啊，这才是自由自在土地啊，对不？伫中国才有可能，对不？咱会使看，伫中国各种的政治力量要介入到企业，对不？微博讲实在，听像咱议员嘛是一个网红，对不？网庆啦，网庆，这网庆，我是唔知影偌济支持者关注者，但是 Facebook 刚才在讲，你瓜吉不支持一国中国不支持一国两制，我今晚把你密稿立刻改掉，无有代志。这嘛是有可能会发生的。若是讲Facebook 想讲进军中国是真重要的一件代志的，伊都会把这件代志考虑入去，是，这嘛是有可能的。都想讲航空公司赶快，对，这个航空公司赶快，你不止几间航空公司，不止几间英国航空公司就这样。讲合作伙嘛，其实伊的经济都是干伫伊的政治面顶嘛，伊就是还是会向政治来做下轨。有一个例子就是安尼，进前伫迄香港发生代志的时阵你若是有拍影片拍甲反送中有关的迄个影片的时阵，你都因为迄个 YouTube 有一个演算法来决定你会有偌济人会看到你的影片。你若是讲到反送中的时阵，家庭人都有发现迄个你的影片都会较少人会看到，因为伊都有安尼有甲伊限制。这限制原因无一定是因为。YouTube 伊伫咧做歹代志，嘛是有可能是因为你拍一个影片讲反送中，你都会足侪人去检举，因为伊检举的时阵，演算法都想讲，这影片可能是无好的，都会较少人会看到。所以你是讲你嘛是你讲你是讲伫 Facebook 还是伫 YouTube 像。拍影片，你想讲自由自在，有时阵嘛唔是安尼讲啊，嘛是有足侪限制。若是讲透过这个亲像讲 Facebook 还是讲面册，伊这个演算法的这个机制啦有的人就是讲，我就是开钱，可能占这个5万、10万，落去这个拍广告，还是讲用广告可以撒较远的。即阵这个 Facebook 伊嘛有做真侪这个限制啦。伊即马有做这个限制，像讲即马伫 Facebook 像讲是 YouTube 伫内底是袂当做
任何的政治的迄个宣传。你若是要做政治宣传，若是讲我是一个候选人，我讲我拍一个影片，讲啊，请你明年一定爱投我的票。即摆伫 YouTube 是袂使，不过伫 Facebook 是会使。不过伫 Facebook 的时候，伫面册顶头吼，伊有一个政策，爱公开着这个，爱公开是向付钱的。哦，伊爱你写着你的全名，所以互人知影是向伫支持这个政治的广告。是，咱讲这个网庆啦吼，其实讲伊无收钱。嘛是有的人有收啦吼，就是讲看你这个影片。我是无啦，不过我相信嘛可能有人有啦。是，啊，这应该该流出来吗？就是讲爱该公开出来吗？就是讲哦，我譬如讲是某某这个候选人来跟我合作翕影片，我照着你这个流量啦吼，在网络头顶这个知名度来跟你做合作，啊，我嘛有做影片的成本，啊，我收一寡钱。伫法律上，伫法律上吼，即摆规定是，你若是新闻节目，也是互伊那看的节目，是袂当有任何的迄个广告，发宣传吼。啊，若是讲伫迄网庆拍一个影片，即摆是无任何的法律有互伊限制。毋过，我想这毋是法律的问题，这较是道德的问题。因为像我来讲，我若是要宣传一个产品。可能是一个运动产品，我是一个啉的啊，还是食的啊，我一定会讲，这是有我有收钱做一个宣传，嘿，这是我想讲这是道德。你若是无讲，别人讲就是讲你是你唔是收钱的，啊，你是发自内心的安尼想，嘿来推荐，安尼都无好。都像讲你若伫看报纸，你若是有收钱，你都会写业配、广告合作、广告业务合作安尼吼。就是安尼啦吼。其实我感觉讲吼，大家来讲着讲，这个有收钱，无迄个无收钱咯吼。就是大家去思考讲，人伫做的这个广告，甲这个背后的钱的关系吼，这是第一个大家常想到的。啊，毋过我常常你讲啊，讲因为每一个行业无共款，有的行业伊可能就是爱透过像即款，毋管是对着政治，较悬对着政治，较普通对着商业吼，一定。伊当然就爱做广告啊，吼，也是讲伊就一定是爱有即个收支，还是收入，吼，对于即个行业来讲，这是正常的。是，我感觉讲吼，可能比如讲未来咱对着，毋管是即马面册有伫看到讲你这投资的，还是做广告的啥人，这是一个方法。其实咱要来了解，看到讲背后出一个人是啥人吼，这背后拢是因为讲，咱要知影讲即马。有伫影响的，也是有了解些人，就是公开甲透明啊，公开透明，互大家较了解。啊，么这个了解的目的是，互大家伫做选择。咱台湾人生活伫台湾时阵，你伫思考，看到咱即马社会状况，你通思考，而且通做选择。迄个公开的目标是做这个工课。若是你公开的目标是为着打压，吼，这就是收些人的钱，吼，这就是支持统一的，吼，这就是支持自由的，就支持民主的，吼。对咱来讲，其实上惊的讲，你公开这的资讯，甚至你拢无公开嘛，这的资讯，譬如讲中国，伊资讯拢无公开，有公开的拢是伊家己知影，伊若头一个知，伊头一个就先处理掉啊，根本嘛毋是互伊的人民知影，你无要互你的人民思考，嘛无要互你的人民选择，甚至所有的思考甲选择，拢是你伫思考甲选择，吼。这就关系就讲，你到底有互这个钱，有人知影无知影无，这是一回事。上重要的是，若是这个内容是为着你要来打压，要来掌握，要来维权的去控制，吼，这就无好啊。吼，所以其实。莫讲，毋那是啥物政治还政治，经济还经济啦吼，嘛毋那是即个普通往这网庆的部分啦。比如讲，即个体育的部分嘛有啊，比如讲德国嘛有一个骹球的选手吼，因为伊就是支持新疆维吾尔关系，结果伊的比赛伫中国完全拢给人取消去。啊嘛有卡通啊，大家上知影小熊维尼对无？只是因为一张相。网友刚刚讲真好，生啊，习近平看起来真高追，啊，结果小熊维尼伫中国完全封杀，啊嘛有电影今年咱的金马奖，大家拢袂使来啊，饮料，NBA 嘛是啊，NBA 购嘛归类嘛有啊，所以咱先带大家来看吼，真济，亲像咱艺人啊、网庆啦吼，从这个政治表态这个事件，咱讲到这个蒋星人啊吼，伫2018年捌甲这个中国网络公司来合作啦吼，迄当阵呢，中国这个公司哦，代替这个蒋星人，就伫这个
个网络头顶讲哦，我是来自这个中国台湾的蒋姓人啊，用着市场来甲理由啦吼，伊的面册嘛会使当地来这个宣布，啊，蒋姓人就拒绝了后咯，互中国全面来封杀掉。啊，蒋姓人讲哦，要甲中国哦，这个拍这个做生意啦，即届吼，即世人无想要阁有第二届。咱看到金马这个导演啊吼，代理人，因为这届来听咱的台湾社会运动哦，关心着环境、土地。这个大这个正义啊吼，这个服务贸易协定啦吼，克工等等这个议题啦吼，2016年嘛是互这中国防攻击是台独这个分子啦吼，啊伊这个电视剧哦，这个角色互换掉吼，嘛互逼来公开来道歉。啊，头咱嘛讲到这个周子瑜这个事件，咱嘛看到这个张悬哦，伊伫这个2013年伫咧英国哦，登台演出的时阵，啊这个前排头前哦，这个有台湾的这个朋友，就炸着这个国旗来分享讲，哎，这是咱家乡这个国旗，毋过咧去互这个中国学生哦，伊今仔日无讲政治哦来拍断啦吼，啊伊当年咧，伊嘛是伫中国这表演互取消去啦吼，啊艺人欧阳娜娜就较无共啊，伊是讲哦，2019年哦，伫咧北京做工课啦吼，出关的时阵，伊讲哦，今仔日出国。哦，这个中国这个网民哦，质疑着这个台独，但是伊过去哦，拢是讲哦，互质疑的时阵，伊就随表态讲伊是中国人啦吼。所以这个政治表态这个事件，其实嘛看到真济啊，这个毋是头拄讲这个普罗旺事件，绝对毋是上尾啊一届啦。毋过咱继续要来问讲吼，真正是政治归政治，这个经济还经济嘛。头拄是这个定义嘛有讲着啦吼，就是讲咱回过头来想，政治人物哦，要去参与着这个网情啦吼，咱讲要甲伊合作。就是爱食伊这个流量也好，还是食伊这个声势也好啦吼。其实过去韩国瑜还是讲郭文迪市长，伊嘛是甲足侪网青合作，亲像是一江市长啦，迄当阵个甲这个学姐甲撒互红啦吼，啊现主是学姐嘛对一个这个政治这个幕僚吼，变另外一个嘛算讲是网青啦吼，所以安尼回过头来看。这个效应，咱要安那个检讨，因为买手啦吼，咱看即阵这个影响着选举，尾也一定会有真济这个事件来发生啦吼。所以政治盲情，伊该有啥物这个准则的这个所在，咱先请咱的议员啦吼。其实我讲是讲盲情，毋是嘛，本身是中立的，毋是啥物有毋是毋对的代志啦吼。因为吼，我想讲做的一个盲情，一个市议员，我有一个。真大的自由，就是我袂互媒体所绑架，嘿，绑架要安怎讲我毋知。那就绑票啦，绑票吼，袂互媒体绑票，因为想讲吼，你伫市议会的时阵，你有足侪迄市议员其实足认真的，毋过无人知影，大家拢知影讲像王世坚哦，伊送迄个行李箱送卡棒，互迄个柯文哲，大家都会迄个媒体都会甲伊焦点都会伫遐，所以因为媒体都想爱就刺激的迄个这个画面啦，画面啦吼。啊，若是作为一个迄个盲情，因为我有家己的迄个市场伫，我有家己嘅流量，所以我若是想讲，要讲我家己的话，我会当为我家己的迄个面册啊，还是 YouTube 的频道上，我家己会当讲。像讲吼，我伫要去竞选的时阵，我要大家吼，若是要讲家己的证件，你要去电视，啊，一个人可能只有15分钟到20分钟，啊，佫无人要看，因为迄收视率足差，拢是公用频道啦，伫公用频道咧。啊，毋过我要讲家己的证件的时阵，我家己开一个迄个直播，我直播的时阵有差不多1万人伫线上，伫线顶吼，伫线顶伫咧看。啊，我讲1个半小时，因拢伫咧安尼真专心的伫咧听我讲，所以讲我就会当。用我的方法，啊，真认真的讲我家己的想法，我袂得，我无需要甲别人共款去在意媒体的讲法，所以我想讲，有家己的流量嘛是一件好代志。不过你既然有流量，你有影响，你会当影响别人，你就会爱定定要反省家己。你是毋是有做了一寡代志，可能是无啥公平。都像讲，可能我最近我若是讲一句讲话，可能会帮助到帮助到其他人。其他的人，吼，你是毋是爱分享你的影响力，甲较济，你嘛共款需要你的迄个影响力嘅人推撒出去啊，推撒出去是。咱要继续来请教啦吼，就是讲网情有遮尔啊侪功能啦吼。过去咱讲传统媒体像咱做电视的，然后过去咱的楚云姐嘛是咱这个媒体这个先辈啦吼，就是讲哎，到底这个网络拢看伫网络，安尼这大众媒体到底佫有存在这必要吗？我想讲啦，这就是随着咱的
规个社会，啊，搁有咱使用像3C 产品，也是网络，其实是愈来愈侪项。像咱现场的议员吼，瓜子是著名的网青，伊就是有家己有一个自媒体，所以讲伊会使替伊家己发声。啊，毋过其实这是一个使用的问题啦。其实我当啊讲，即马足侪不只是少年人，连足侪较资深的即个爸爸妈妈啦，是讲阿嬷，伊嘛是拢会滑手机，啊嘛是拢会是看有一寡网络的影片，所以我感觉这是两款无共款的路。自媒体伊当然有家己，伊本来就是有人去支持。啊，毋过问题是这个取材吼，包括伊要拍什么影片，这可能就是网青伊家己去决定的。就参考讲，参考瓜子伊有伊家己的想法甲原则，伊就会讲啊，即马若是政治的吼，伊就一定无要收钱。啊，问题是有一寡网青，伊就是靠。像韩国瑜，我咱知影，其实有足侪个网青，即马挖过去。问题就是因为韩国瑜，因为伊有一批来去韩粉嘛，是叫韩粉嘛，吼，就是讲伊的支持者。啊，你若是讲你即个网青靠过韩国瑜迄边的，你的点阅率、你的流量，对，忽然间就变足多。啊，因为这嘛是会使分润嘛，会使趁钱的，所以就挖过去啊。啊，这个时阵讲实在，伊是真正感觉韩国瑜袂歹，还是讲伊是为着要趁钱？啊，讲实在，这就是一个选择的问题。啊，毋过不论是咱讲咱的公视公共平台，还是我以前所的电视台，其实伊本身是你电视机你若拍开，你就看得到。啊，随着我们的收视率的人较多，所以阮咧选择阮的题目迄阵，阮会搁较仔细，较盯紧，因为这个时阵其实看的人愈侪，监督的人都较侪。有时啊讲实在，你伫个网络，你若毋是伊的哦，你若毋是讲伊是一个 YouTuber， 还是讲即个名册内底人有甲你点阅，还是讲有去注意你的，你有时啊讲一寡议题，还是讲你讲话，像波特王，我讲实在，伊即届伊。某种程度，伊嘛是化危机为转机，就是伊的危机，即马变成伊的转机。伊本来是讲伊因为称呼小英总统是总统，即个去互中国、互共产党去打压。啊，问题是伊伫个名册一下出来了后，他透过大众媒体变成是个新闻了，大家发现讲。这个人本来讲实在，伊的影片一开始我嘛毋是讲真正足注意的，因为这撩妹这个吼，阮这款老妹吼，是较感觉讲，这毋是我介意看的，我袂去追踪伊。啊，毋过即马伊若是出影片，我就会想讲，我来看一下。所以对伊来讲，因为我以前嘛待过这个公关公司啦，对于这个部分的话，必须讲伊处理的算袂歹。公关危机处理得真好。嘿，对，就是把他的这个危机变成了一个他自己可以，也在好像让更较侪人了解伊的想法。这个伊失去中国这边的观众，吼，讲伊的微博面顶有百外万的粉丝，随都无去啊。问题是伊的对别位，尤其是讲实在挺台湾、挺咱民主。吼，挺咱的自由的，嘛是有全世界其他地方的粉丝，所以伊嘛是会使谈得来。是，等于要补充一下。对，其实拄则就是咱纯姐讲到讲，网络的部分有一个监督的这个功能伫咧嘛吼。其实我讲，就是政府甲咱即马社会民众，大家看到讲网络甚至透过网青有机会他监督，还是他抒发大概对着政府还是政治的一寡想法甲思考。啊，其实对政府还是甚至是执政的政党，还是执政的政治人物来讲，透过网络甚至透过网青嘛是伊甲伊的政策。还是伊的一寡观念甲价值，他去做沟通的一个真重要一个过程。所以其实看到波特王这个事件吼，有人讲着讲啊，是不是以后网青就莫搁插政治？毋过即马咱现主席有一个网青嘛是政治人物的，所以我是感觉讲这真困难对。所以其实我感觉讲，尤其你看到蔡英文总统伊近年来做遮尔侪影片，都是甲咱网青合作。其实伊是真注重一个工课，就是因为现代的少年朋友，伊基本上拢是透过网络来熟悉这个世界，甚至伊对这个世界意见，伊嘛是透过网络。所以其实蔡英文总统伊做这个合作，目的是为着他互更较侪人知影讲，熟悉咱的总统，熟悉咱即马政府做啥物款的工课，熟悉咱即马有啥物款的政绩、政见内容等等。嘿，比如讲我记得，譬如之前伊甲蔡阿嘉迄个影片，就效果足好啊，对无？伊为着要宣传，伊要说谎伊外交的邦交国，吼，迄影片，敢若上尾啊有什么10几秒，他讲外交的邦交国，头前拢算。啊，过就因为安尼，咱有更较侪少年朋友来熟悉，咱台湾有偌侪外交的邦交国，这就是足成功的
透过网络，尤其是甲网庆合作，互咱政治的工作，甚至是咱网庆这寡流量吼，有一个好的加成啊。所以为着做一个政府，不管是倒一个政党啊，为着要沟通，互更较侪人来了解即马政府的工作，甚至爱互更较侪人来关心。其实我感觉讲，重要也是你的目的是啥？是。好，所以嘛，其实这个网庆伊选择甲政治人物合作嘛共款。今仔日嘛，一定有人会支持一国两制，吼，所以伊选择甲支持一国两制政治人物合作，嘛有人支持是守护咱台湾的，咱家己台湾的自由民主，所以伊选择甲守护自由民主的政治人物合作，其实都好。啊，不过上关键就是大家思考的讲，咱是伫做的是社会沟通，是社会的洗脑，有影啦。为咱是做到社会沟通，而且你做的是为着互社会更较好，这才是关键的工作。伊讲这个网络吼，尤其拢少年人用较济啦吼，所以这要甲少年人面过去讲无插政治较济，所以这回啦吼，其实毋但干咱这蔡英文总统，其实进前咱看到这个韩国瑜哦，伊嘛甲这个馆长啦吼，顶的这个网庆，伊嘛甲志奇做合作过啦吼，所以顶的这个部分拢是甲这个少年人有做记者，咱看到这回为虾米这个普头王这个部分啦吼，撩妹亏妹然后亏着总统，伊讲吼，这个可能是讲啊，你是我的菜啦吼，我要今日要食菜，所以你是我的菜，这个部分啊，咱先来看讲这个政治人物甲这个网庆这个合作是虾米，咱看无论是这个蔡英文总统还是讲韩国瑜，嘛有咱先做回来看。这是鸡肉，那你知道您是什么肉吗？你是我的心头肉。网庆 Porter King 开名啊，开到互蔡英文总统差一点仔记载袂掉。我很好奇，我个人非常好奇，你平常是怎么称呼陈副总统？你会说贱人这样子？我就知道这一题有陷阱。我现在就称呼他为副总统。副总统。蔡英文侪甲甲网庆合作，营销私底下趣味的一面，期待得到更较侪少年选票。我的命令就是你要把球投到好球袋，只许成功，不许失败。不许失败。那万一就不幸就爆头，还是我回得了国门？那就不要来啊！甲网庆合作，敢若会当甲少年世代想法较相吧？政治人物大家拢介意合作。我天哪 ！Ready， 3、2、1，哇！第一次。韩国瑜伫街头中，人甲边仔的人是笑嗨嗨。韩国瑜嘛甲第10型网庆志奇77合作，澄清争议。今天去中联办握个手，出卖台湾。那去中南海呢？到了北京中南海，你不是要把台湾翻过来了？现在人民市长干到一半不要干了，明年总统选举完了之后，你就上去干行政院长。现在很流行，大家都反正选前都说我绝对把它干完嘛，不管是国民党、民进党都一样。但是每到什么选举的时候，屁股拍一拍，不好意思我真的是很不想去，但是没办法因为总统怎么国家需要我。总统候选人甲网庆合作拼少年选票，敢若有袂歹的宣传效果。但是安排好的剧情甲对话，敢会当表达候选人真实的特色，选民需要加想看卖。咱讲甲这个政治人物咯，甲这个网庆来合作啦吼，这个产品爱够好，这个网庆才有法度推销吼。过去咱看到2018年这个时阵，韩国瑜这个市长还是选市长的时阵，这个声势是真红的啦吼。但是伊这回咱看到这个民调是愈差愈侪，已经输到要3个月啊吼。这个部分咱搁请教咱的这个教授啦吼，就是讲这个政治人物过去啦吼，网庆真正要推销，产品撒个出去。有伊这个产品这魅力伫的啦吼，但是这回为什么韩国就安尼消风气咧？就讲广告吼，还是有人相信嘛，有人不相信的嘛吼。网庆吼，他们在迄是在杀这产品的时阵，嘛是有人第一届想讲，这产品就好的啊，听到韩国瑜啊，就好的，看到甲沈玉琳合作吼，对，甲就亲切。为什么政治有政治这两个字吼，甲一般的迄小市民来讲吼，是冷冰冰啊，有距离啊。是，透过迄网红，会使把这个距离拉近。听到韩国瑜，2017年的时阵，像怎样韩国瑜，无可能啊。2018年的时阵，10月时阵，9月、10月时阵，咱突然间发现，韩国瑜应该当选
高雄市长哦，这应该会当选哦，但是伫6月、5月的时阵，迄应该是无可能的代志。为什么王庆呢？亲像广告吼，把这个广告精准行销，讲哦，少年人吼介意这物件，这物件，哦，我推销给你，吼，互你听到你想要听的，看到你想要看的，迄就是王庆。但是呢，对政治人物来讲，甲产品嘛是无共款，有一个部分是共款，有一个部分无共款，然后政治人物是人，不是产品嘛，吼。但是政治人物，嘿是我的啦，嘿是我的。但政治人物，嘿政治人物嘛要讲话嘛，讲的话那是有人相信，有人无相信嘛。听着韩国有一共款嘛，伊毋是甲馆长讲啊，一定袂绕跑的嘛，对不？要在高雄市待要4年嘛，对不？迄嘛录影下来啊，以前若是讲报纸啊，也是讲20年前，大家没办法去看嘛，就讲啊，今嘛。随便 YouTube 嘛看哦，以前韩国如讲啊，因为做高雄市长做4年啊，4年做掉时阵再一个有可能哈，下一步啊可能选总统还选啥，但是伊做3个月就讲叶塞度嘛，对不？哦，6月1号的时阵就讲愿意接受任何职务嘛，对，这是伊讲的啊，对，这不是我讲的啊，对不？啊，一般人就讲哈，这王庆推销的产品无好。你无爱相信，所以真侪人嘛馆长啦吼，讲过去这个杀的这个部分，哪会即阵这个随转变去？对，那基本上观众嘛就讲啊，甲大家回息类嘛歹势啦，推荐错了嘛，对不？咱来看到王庆是不是一个助力？是一个助力，嘛是一个主力啊。基本上来看种啊，蔡英文嘛，对不？透过王庆，几个月以来，哦，基本上民调47%嘛，对不？啊，韩国瑜17%嘛，对不？但是呢，基本上韩国瑜的支持者嘛讲啊，韩国瑜讲讲啊，起码接到电话爱讲，绝对支持蔡英文，唯一支持蔡英文嘛，这敢有可能？是啦，嘛是有小一部分人是吼，对啦，接到电话讲啊，我支持蔡英文，但是透过那民调数据，让人家发现有大概是5%左右啦，5%左右的那些韩国瑜支持者吼，伊是讲我是绝对支持蔡英文，但是实际上来讲呢，47%。差不多哈，包括年轻人哈，那是支持蔡英文的。好，不是讲啊乌龙战打下去哈啊这些哈47%假民调，假民调是伊讲的，为什么假民调这是一个操作手法啦？是，所以咱看到这民调部分啦，已经赢这个真济啊啦吼，就是讲回过头来看讲这件代志的普隆事件吼，要安怎？这影响选举可能嘛是小看尔啦吼，无可能是像这个周子瑜事件遐尔大。但是咱要回过头来看讲，尾啊这个网庆事件会安怎佫较演变？咱头头讲，侪人拢甲伊这个合作。咱头头嘛看到，这个毋若是蔡英文总统，这个甲蔡阿嘉还是讲这个志祺七七共款，这个咱看到志祺七七嘛有甲这个韩国瑜来合作，啊馆长较早嘛有甲这个蔡总统来合作，嘛有甲韩国瑜来合作，就是讲。到底产品本身网庆要去甲杀的时阵，佫有啥物美角爱去甲注意一下？我熟悉的网庆朋友吼，大部分啊，毋是讲嘛那有两种的可能啊。一种就是伊支持蔡英文，一种就是伊想讲我是较中立，我两个人我拢请，哦，甲伊合作。啊，毋过国支持韩国瑜的，我真正无熟悉。我坦白讲，若是为2018年就存在的迄个网庆，应该是无人支持韩国瑜的。毋过有为2018年了后吼，有一寡是专门要支持韩国瑜的网庆，都这是公关公司吗？袂使讲是公安公司，我唔知啦。其实讲吼，应该讲都是有一个人，有一寡少年人，嘛有一寡是阿伯啦吼，或者是阿姨安怎吼，伊都是介意韩国瑜，所以伊开家己的频道，因为即马是无任何的迄个是，不管是讲面册还是 YouTube， 吼，拢无。专门伫咧推销迄个韩国瑜的，所以有一寡像讲历史歌啊，还是杏仁歌啊，吼，伊拢是支持韩国瑜的。毋过因拢是差不多是2018年才出现的。无共的迄个系统啊，无共的这个系统啊，所以这个妹甲甲。我头拄仔讲的，就是讲，因为韩国瑜有一票的人，有一阵人会对着韩国瑜，对去做事，啊看伊的影片，所以一寡人就讲，我若是做听韩国瑜的网庆，我都一定会市场嘛。这是毋是一个市场的选择？就是讲有些
某一种题材，就是就杀产品嘛，嘿你讲你的产嘿品，你选择你是安尼的产品，你的代言伊嘛会代言你啊，是，就是讲，我着这个符号啦，符号相共啊，这个韩国瑜的这个符号，还是讲蔡总统这个符号相共，大家就这个买奖，对我来食啦吼，有这种情影片的迄数字，就是迄观看，比方讲观看的数字，拢差不多10几20万，差不多嘛是真厉害啦。是，而且伊差不多到半年、1年的时间，伊就家一个迄个，不管是面册还是 YouTube 吼，伊都经营到10万人以上，10万的迄个买奖，是10万买奖以上。其实讲这是真紧嘛，真厉害的。是，咱继续来看讲，其实咱这个普通甲这个合作的这个 Papi 奖，其实嘛是咱讲的这个第一棒青啦吼。咱看到伊是2016年第一棒青，伊伫这个北京戏剧学院来毕业啦吼。啊，因为这个变成去拍这个影片哦，来讨论这个时事啦吼，嘛安尼穿起来，啊题材咧是有这个社会史啦吼，两性这个部分娱乐拢有啦吼。但是伊就是讲亲像有较歹的字啦吼，拢互这个中国媒体、中国官方哦嘛真紧张啦吼，所以有的物件拢去互汰掉啦吼。啊，尾仔就成立着这个市州这个自由自在的公司转型经营者啦吼，啊培养着真侪这个领域的这个网青啦吼，嘛有这个100以上的这个单位啦吼，啊伊的平台透过抖音、微博啦吼、微信等等的这个部分，啊伊经营这个网青当中，其中嘛是以这个伊本人的这个流量是上悬吼。咱注意的例看，咱甲普通合作啦吼，咱讲过去伊嘛甲这个韩国瑜来合作，毋过过去伊去用这个普通嘛是去用霸凌过啦吼。咱继续来请教咱的陈毅啦吼。这个霸凌的这个部分，过去咱民进党的这个高雄市的议员，嘛有讲，为什么这个普通要去甲推杀咧？为什么要代言伊5月这个做高雄市的这代言人咧？迄当阵嘛骂甲足惨的。啊，现主时咱看到这个普通这件代志，啊，这个高雄市的议员颠倒来相听。是，其实我有感觉讲吼。唔管安怎啦，大家都一定有家己的立场、家己的价值吼，甲你有害，就是至伊的选择是你有支持也无支持吼。其实我一定爱是搁再提醒一届吼，大家一定爱理性的去思考。你当然通去发表你的意见，甚至通批评。啊，毋过就是你袂使亲像中国安尼，甲人直接动起来，直接用你的威权甲人动起来，这是上袂使的。吼，啊，毋过台湾上古锥嘛上好的一个所在就是，你毋管像我拄则已经讲过啊，你毋管你是支持一国两制，还是你是支持民主自由的吼，其实你这款的声音顶台湾拢通看到。亲像拄则人嘛有看到讲。进前嘛有沈玉琳嘛有去支持韩国瑜嘛拍鸦片啊，沈玉琳即马刚有伫台湾去人封杀，还是讲去人讲安怎嘛无啊，对无？所以上大的差别就是讲，咱吼当然这一定有大家有意见吼，有无认同的人，啊毋过咱袂使去阻挡人这个自由，不管是创作还是伊这趁这个钱的自由。所以讲过转来吼，毋若是咱政治人物爱注意，其实。我嘛是爱建议，就讲咱全台湾人民其实爱同时来看，尤其对民进党来讲嘛是第一时间去看到这款像普渡王这款事件吼，咱第一个时间咱其实爱思考是，咱卖过去去批评讲枪伤吼，还是网情的问题，其实对因来讲，伊嘛是一个工课，因做这个选择，还是因做这个表态，嘛是伊的自由。吼，所以其实对于尤其是咱执政的政党来讲，吼，上要紧是，若去看到普渡王的。拄到这款的事件，代表讲咱要搁较拍拼，搁较拍拼讲，吼，咱台湾是咱的经济是他做国际经济，所以大家要限制做伙。问一个假设的这个问题，然后就是讲，因为即阵台湾的总统是蔡英文，假使讲，这个总统明年是韩国瑜当选，伊若是拄到这款代志，敢要搁叫伊台湾总统咧？当然就嘛爱看各位网情，大家要安怎样甲伊合作，甚至甲伊合作的时阵要安怎讲啊？伊骂是厂商呢，伊骂毋是中共的，所以这个就奇怪，你不知道就奇怪啊？那是厂商的问题，厂商后壁。媒体都姓党，这个党就是共产党啊，伊就是惊共产党。我是感觉讲，咱家己活咧遮，你若是讲要选一个台湾的总统，你就唔爱大声讲出来你是总统嘛？唔通讲伫咧做事迄阵吼，国旗一直摇啦。啊，你去中联办你要摇一个无？还是你国旗要炸的无？我感觉这是一个认同的问题啦。虽然讲咱头拄一直讲，普渡王这个事件，无一定讲炒作至于东吹西狂天巨浪逆转
的整个翻转起来。啊，毋过我感觉这对少年人一开始可能伊会感觉是讲，无要紧啦，即届吼感觉嘛是蔡英文总统敢若民调一样，即做嘛是稳稳啦。啊，毋过我感觉看到普通王这个感觉，就是讲会甲大家讲，我就是要挺一个态度。你安尼做你唔对。啊，我感觉就是少年人，伊的感觉就是一个起毛级的问题。我若是讲连我家己的总统都袂使叫总统，因为这对即马足侪20岁啦、20-30岁人来讲，咱家己选出来的领导人叫做总统，这根本就唔免改税，嘿，上基本的代志。啊，毋过若是讲连一个网情，伊要叫总统拢袂使。都爱向限制。嘿，爱限制迄阵，我感觉都有一群人，一群少年人，伊感觉讲，我就是无爽快，我就想要投这个票，互你看。我感觉阿强啊，其实伊无想到这点。周子瑜其实算讲是头一个开始啦，嘛唔是头一个，讲是上大的开始，吼，全台湾的少年朋友，伊会思考着讲，即摆敢若无法度，我的生活换我的生活咧，吼，这个政治是到世界就处处拢看到他看一个网青嘛袂使，所以今仔日是大家拢知影。韩国的 TWICE 的这个女团我嘛袂使，奇怪啊，这嘛袂使，嘛袂使，敢若我若无插政治，政治嘛会来还我。所以普罗旺这个事件吼，咱人看到就是讲这个网青，伊讲我爱趁这个人民票啦吼，无爱跪落去，这嘛是一个新的这个开始啦吼。吧，后摆拄到这个要甲中国。